刚刚的影片好不好看？好，接下来的几个奖项是经由专业的评审精心斟酌，以细腻的批判，公平公正的选出来的佳作。首先是我们的最佳音效配乐奖。配乐是电影中最重要的元素之一，虽然它不像视觉那样抢眼，所以容易让人忽略。但一旦声音要是出了什么问题，就会像是菜里忘了加盐巴一样，让人觉得奇怪，怎么这样子？所以呢，将音乐、音效和画面结合在一起是必不可少的功夫，其中的巧思也是让人值得重视。本奖项入围的有。我不是死了吗？我怎么还在这？你是说？我们有请蔡明晃学务主任上台为我们揭晓最佳音效配乐奖得主。在揭晓最佳音效配乐奖之前，刚刚我看到那个影片是有关霸凌同学拍得很好，但是我的心情也是无比的沉重好，不要影响到这个气氛欢乐的气氛那我们来看一下最佳音效配乐奖得奖的是。皮包掉下来。发册了。好啦，就是很谢谢这个活动，然后也谢谢我们的那个剪辑师陈菊友，然后还有我们导演，然后还有我们的演员这样子，然后很惊讶可以得到这个奖，毕竟其他参赛者都还蛮不错的这样子。还
下来呢，接着吧。